王炯斌等待九年重返歌坛，终于举办第一场个人演唱会。成名曲《坏人》，接下来又带来新专辑《我不是神》等歌曲。怪我软弱，伪装逞强，放开你的手。邀请好友小甜甜、黄靖伦一起上台伴舞。小甜甜还亏方炯斌制装费花得太凶，没钱请 dancer。两人斗嘴的互动也逗得全场粉丝哈哈大笑。接下来呢，你们会游泳？会？谁会游泳了吗？有人会游泳吗？没有人会游泳。那请问一下，你找我们上来到底？我这个。有一个舞蹈啦，就是可以一起跳一下。可是你不是说你是舞神吗？我不是舞神，我是舞蹈天才。好好，舞蹈天才，好好，舞蹈方天才。是，请问你自己？没有，我今天这个舞呢，就是有一个小小的副歌，就是可以帮我跳一段。你是没有请个钱跟预算请 dancer， 所以把我们叫上来。你的钱都花在你的制装费了，对不对？第一次有人服装全部都贴自己。被发现，因为他不说，大家应该不知道这是我吧？知道吗？而且为什么要贴黑白的呢？要彩色比较，就比较酷啊。那他有搭一些黑白花的在旁边吗？就是黑白要搭花才不好啊。就是又，开心就好，开心就好。今天是我不是神的演唱会。你的眼睛闪烁的神奇。